大四前的暑假是备战各类考试的重要时间，留校备考的学生被集中塞进了毕业生腾退的宿舍楼里。我很幸运地和朋友豆豆一起分到了一间比普通宿舍要宽敞些的屋子。这间宿舍虽然宽敞，但布局却显得稍有些奇怪。窗户开在东侧，床铺则是南北摆放。只不过对于我们这样只是暂时居住的人来说，也没什么可挑剔的。豆豆是图书馆的常客，早出晚归是常态，有时通宵不回也很正常。我则更喜欢待在宿舍学习，夜里靠在床头看书，累了一闭眼就睡过去。一天晚上，我靠在床头小憩，半梦半醒间，忽然听到一阵微弱的哭声。起初我以为那是豆豆，然而很快我便听到这个有些模糊的声音，似乎与我身边的墙壁离得很近。这声音应该来自于隔壁。备考期间压力大，偶尔有人哭一哭也实在正常，但隔壁的那个声音却越来越大，从呜咽声变成嚎啕，最后已经撕心裂肺，像一把刀子在戳过人的耳膜。紧接着轰的一声巨响，像是有什么东西狠狠砸在墙上了一样。这是做什么？发疯了吗？我顿时清醒了过来。什么？好像有人在喊什么。鬼使神差的，我把耳朵贴到了墙上，想听得更清楚些。嚎哭、尖叫、摔打，忽然玻璃破碎的巨响传来，随后便是一声沉重的落地声。有人跳下去了。一瞬间，我只觉得自己贴在墙上的腮帮子被震得生疼，浑身的汗毛也都竖了起来。慌忙下了床，拉开门，却看到豆豆脸色煞白地站在门口。豆豆，隔壁宿舍是不是出事了？豆豆盯着我，好半天才挤出一句话。隔壁宿舍？我们这间宿舍不已经是最后一间了吗？我忽然一惊，是的，我们宿舍的隔壁除了一堵墙之外什么都没有。而且因为这间宿舍独特的布局，我的床靠着的那面墙外也根本没有任何房间才对。那刚才的声音……豆豆紧盯着我，沉默了片刻后终于开口。我回来的时候，整层楼里只有我们宿舍里有声音。我一走到门口，就听见里面好像有人在一边哭一边砸门。一开始我以为是你，但那个声音又不像你的。那个声音一直喊着放我出去，放我出去。觉得这个故事不够沉浸式，那不如来百变大侦探。这里有很多悬疑推理剧本杀，剧情非常带感，专业的 DM 线上带本，让你体验感直接拉满。另外还有众多休闲小游戏可以玩，感兴趣的宝宝快来体验一下吧。后来我们从宿管口中得知，那间宿舍曾经的确出过事，那是几年前的事了。住在这里的一个女生家里变故，考研压力又大，精神出了点问题，时好时坏的。有一回宿舍其他人都出去了，就她一个人在里头，偏偏那天宿舍的门锁卡住了，从里面怎么也打不开。那女生被困在房间里出不去，又急又怕，当时就发病了。据后面现场看，她在里面又哭又闹，用椅子砸过门，也砸过墙，最后打碎了玻璃，跳了下去。后来学校重新装修过这栋楼，把那间出事的宿舍和旁边的一间合并了，改了门的位置和内部结构。当年他打碎的窗户大概就在这个床靠着的位置。